欢迎收听《民调局异闻录》第119集。那只断手被孙胖子吓得扔回了洞里。地板下面突然一阵嘈杂的声音，好像下面是在抢夺什么东西，把我们本来就紧绷的神经又提了起来。我的手枪没有子弹，扔在民调局没拿出来。现在我拔出了三叔给我的那把短剑。孙胖子和破军分别将弓弩和手枪对着洞口，郝文明和萧和尚倒是没动手，不过他俩的眼神都紧紧地盯着洞口。萧和尚还将他的外衣扣解开，他后腰上好像别着什么东西，只要稍有不对他就要抄家伙。地板下面的声音持续了2-3分钟，然后突然消失。不过这种安静好像不是什么好兆头，我总觉得这是暴风雨的前兆。趁着下面没有动静，我抓紧时间问了一句：“郝头，下边到底什么东西啊？”郝文明的眼睛还是盯着孙胖子做出来的那个大洞。现在还说不好。大山砍下来的那只爪子不是死物，但也说不上是活的。不是我说啊，我倒是知道一种情况能出现非人非鬼的生物，不过怎么看那样的生物也不应该出现在这船上。不死人。听见郝文明的话之后，萧和尚突然笑了一声。郝主任愣了一下。不死人的事情他不是通过民调局的渠道知道的，没想到还会有人说出来。他转头看了萧和尚一眼：“萧顾问，你也听说过不死人啊？”“嘿，废话，你进特别，啊不，民调局才几天呢？啊，不过高胖子也算看中你了，不死人的事儿都能和你说。”听见萧和尚这么一说，郝文明脸上的表情多少有点不自然。“哎，老萧大师，什么是不死人啊？”本来我是想问郝文明的，但是现在看来牵扯到高亮，他八成不肯说，我只得把目标换成了萧和尚。看见甲板上没有什么异动，萧和尚开始有点放松了。“不死人，传说是淮南王刘安炼制长生不老药的副产品。在刘安炼制长生不老药的后期，一度以为他炼制成了，给他试药的人突然停止衰老，还有生新齿和发还乌的趋势。刘安大喜，准备在即日服药成仙，没想到在准备他服药的前几天，发现服了长生不老药的人在停药后身体快速的衰老，几乎是在肉眼能看见的速度，那些试药人相继老死。这种药刘安当然不敢再服，这个方子就此作罢。后来淮南王羽化之后，这个方子就流落到了民间。这个长生不老药就像是在饮鸩止渴一样，连续服用的确有长生不老的作用，但是只要一停药，服过药的人就马上死亡。相传有人利用这个方子活了300多年，但最后还是因为方子里的材料没有配齐，那个人才呜呼哀哉。萧和尚一咧嘴，还讲要说点什么。就在这个时候，破军大喊一声：“下面有动静！”破军的话音刚落，就看见一个巴掌大小、黑乎乎的东西从洞口下面窜了上来。破军要开枪的前一秒钟，被孙胖子拦住了。
别开枪！是我们家耗子。小东西窜到甲板上，就直奔孙胖子过来了。这个时候看得清楚了，不是财鼠还是什么呀？这只大耗子顺着孙胖子的裤腿一路爬到他的肩头，然后在他的肩膀上又叫又跳，也不知道他为什么那么兴奋。小胖子，财鼠的嘴里有东西。萧和尚看见财鼠又重新出现，几步就走到孙胖子身边，仔细地看了几眼，发现这小东西的腮帮子鼓着，嘴里含着什么东西。萧和尚开始想掰开财鼠的嘴，取出里边的东西，但是他的手一接近财鼠的嘴，这只大耗子就开始龇牙，拉出一副拼命的架势来。萧和尚不敢动手，只能让孙胖子看看里边含着的是什么东西。要说孙胖子跟财鼠啊，上辈子可能还真有点情分。孙胖子只是将手掌摊开，放在财鼠的脖子那儿，财鼠就很配合地张开嘴，把里边的东西吐在了孙胖子的手心里。孙胖子手里的东西非金非玉，乍一眼看呢，是一小块米黄色的石头，但看仔细了，却看不出来是什么材质。跟金玉相比，更像是塑料。孙胖子看得直皱眉头，转头看着自己肩头上的财鼠。你看走眼了？和孙胖子一副不屑的表情相比，萧和尚的眼睛却瞪起来了。小胖子，把你手里的东西给我看看，快点给我看看。萧和尚越是着急，孙胖子就越是无所谓。邵大师，哎呀，你别着急呀，你在吓着我们家耗子。不是我说，这小石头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能让你这么紧张啊？哎呀，你不拿过来给我看看，我知道那是什么。你别废话了，你快点儿。看见萧和尚是真的急了，孙胖子才把那个小石头递给了萧和尚。那萧大师，你看完了就给我啊，你别往自己兜里揣啊！哎，你废什么话？萧和尚一把就把这小石头抢过来，在手里把玩了良久之后，萧和尚的眼睛也越来越亮。郝文明也凑了过来，就着萧和尚的手看了几眼那块塑料。他看得有些犹豫，好像不能肯定这到底是什么东西。萧顾问，这是鬼魄？郝主任也不计较，眯缝着眼睛盯着萧顾问手中来回盘着的鬼魄。从他俩的眼神里就能感觉到，这个所谓塑料的玩意儿可不是一般的物件。看他俩现在这样，似乎也没有心思告诉我这个鬼魄到底是什么东西。大军，鬼魄是什么东西啊？不知道，我也是第一次听说有鬼魄这东西。这个时候，孙胖子肩头上的财鼠突然一阵尖叫，没等孙胖子反应过来，财鼠已经从他的肩头跳起来，直接跳到萧和尚身上。财鼠的举动把所有人都吓了一跳，他以和自身体重不相称的灵巧，几下子就窜到了萧和尚拿着鬼魄的手上。反倒萧和尚顾及财鼠，身子僵住了，没敢乱动。小胖子，把财鼠拿走，它好像要咬我。不能吧？哎呀！他一句话没说完呢，就听见萧和尚一声惨叫。正如他所料，财鼠果真在他的手背上吭咬了一口。萧和尚吃痛，条件反射就把这手掌张开了，那一小块米黄色的鬼魄掉了下来。财鼠从他的手背上跳下去，两只前爪在半空中抱住那块鬼魄就送到了嘴里。落地的一刹那，财鼠竟然扭转了姿势，四只爪子稳稳着地。落地后，财鼠又跑到孙胖子的手里，将那一小块鬼魄又吐到了孙胖子的手心里。之后
对着孙胖子一通乱叫，好像是警告孙胖子，不让他再随便将鬼魄给人。财鼠这一套动作下来，我已经看呆了。以前看这只大耗子都懒懒散散的，从来没这么灵巧过。嘿，真是跟他主人一样深藏不露。大少，你怎么训练出来的？以前听说过有人训练耗子偷钱偷粮票的，听说的都没你们家耗子神呐。嗨，这还用得着训练啊？啊，我们家耗子就是那天上的神鼠，知道吧？12生肖的老大就是他的原型。我告诉你，什么龙啊、虎的，他都得往他后边排。我的那个叫什么啊？那个神鼠主财啊，他就是老天爷给我的运财神鼠。哎呦，没办法，大军儿，真的都是命中注定的。你们凡人啊，羡慕不来啊。哦，对了，还有，凡是神鼠给我的宝贝，一般人都不能染指，就不染指都不行。哎，谁拿谁倒霉啊！老肖大师，我不是说你啊。萧和尚的脸色涨得通红，却没有再说话。郝文明已经给他做了简单的包扎。老头，鬼魄到底什么东西啊？那财鼠从鬼船下边拿出来的，应该差不了吧？嘿，不是我说，怎么就便宜他了啊？鬼魄是西兰人的说法，在我们这儿，它还有一个名字叫做龙胆。龙胆？好头儿，你说这是龙的胆？你当它是龙的胆也行，不过严格说起来啊，叫龙心石更恰当一点。龙生9种，你们听说过吧？传说鬼魄啊，就是其中一个龙种的心头石。不是我说，好头儿，龙种你是开玩笑吧？郝文明白了他一眼，他已经不强求孙胖子能戒了不是我说的口头禅，只是有时候还是要象征性的表示一下他的不满。传说你懂吗？就像刚才你传说你们家耗子是12生肖的老大一样。不过这段传说呢，和你们家耗子的传说还是有区别的。在西兰是有文字记载的，说是在几百年前元朝时期，西兰国的海面上出现了一具叫不上名字的海怪尸体。当时呢，西兰正在闹饥荒，这具海怪的尸体呢还没有腐烂，又难得呢它体积庞大，就拿它赈灾了。给这怪兽开膛的时候啊，发现它的心脏上面挂着一个荔枝大小的石头。有人好事把这石头啊给收了起来。过了一段时间，有一个中国商人去西兰经商的时候，听说了怪兽的事儿。根据当时在现场的人描述这怪兽的样子啊，这个中国商人就断言他们吃的是龙种饕餮。这西兰呢，和中国的风俗不同，吃了一只外国的神兽也没什么大不了的，只是有当初好事的人显摆啊，把这个怪兽心脏上面摘下来的石头拿给中国商人看。没想到中国商人见到之后如获至宝，花了大价钱把这个石头给买了下来，还给石头起了个名字，就是龙胆。都起名叫龙胆了，那鬼魄是怎么回事啊？不是我说，你等我说完的你就明白了。那个中国商人得到龙胆之后啊，兴奋的过了头，当天晚上就中风死了。就在第二天早上，准备把他的尸体运到船上带回中国的时候，在路上突然一个撼天雷击中了他放在衣袖里面的龙胆。谁都没想到这个中国商人被这个雷劈中之后竟然又活了过来，只是把这块龙胆啊给劈成了4块。西兰国王知道之后，就找到了这个复活的中国商人，半抢半买的得到了龙胆。可能是嫌这个龙胆的西兰话不好听啊，国王又给起了个西兰名字，叫做鬼魄。这鬼魄啊只是谐音，翻译成西兰话的意思呢，就是再生的意思，也就是再生石。好头，那么龙种的事儿呢？那个是不是真的？我要是你们，就先看看眼前的事儿吧。
第120集。我回头看了萧和尚一眼，只见他阴沉着脸，正一动不动看着甲板的方向。我顺着他的目光看去，甲板上边不知道什么时候开了一道通往下面船舱的闸门。这道闸门开得无声无息，我竟然一点都没有发觉。鬼船开门了，这是让我们进去呢。除了龙胆，下面还有什么东西？老肖大师，你别忽悠我进去啊！谁进去谁进去，反正我就在这上面耗着了。孙胖子的话刚说完，财鼠突然从他的身上窜了下来，一阵风一样就冲进了闸门。萧和尚嘴角翘了翘，似笑非笑的就看着孙胖子。那么现在呢？孙胖子的脸色有点发苦，看着闸门的方向呢，犹豫半天。我还以为这孙胖子是舍不得财鼠呢，下定决心是要走下闸门找他。没想到孙胖子一转头，老肖大师，要不你下去看看，那什么，我们在上面等你。萧和尚本来还在笑眯眯地看着他，不过等孙胖子把话说完，萧和尚脸色变得涨红，瞅着孙胖子直喘粗气，就差过去揪着他衣服领子，反正左右给他4个大嘴巴子。你再说一遍！我快70的人了啊！你好意思让我自己下去吗？我也没让你自己下去，这不是还有好头吗？滚一边去！郝文明在背后没好气儿地踹了孙胖子一脚。就在萧和尚也准备过去给孙胖子补2脚的时候，闸门下边的船舱里突然传来财鼠一阵尖利的惨叫声。财鼠好像被什么东西掐住了脖子，已经叫岔了气儿。我是……孙胖子骂了一句，他本来还嬉皮笑脸的表情瞬间变得狰狞起来，一个箭步冲到闸门的附近。我怕他吃亏呀，就紧跟在他后头。就在我以为他要跳进闸门的时候，没想到就在距离闸门还有2-3米远的地方，孙胖子突然原地起身跳了起来，高高跃起，狠狠落下。经历了600年的甲板呢，被孙胖子给砸出一大洞来，他直接就跳进船舱里了。由于我距离孙胖子实在太近，加上根本就没料到他会有这么一手，我在孙胖子的后边跌进了洞里。还好当初在特种部队有几年的功底，在落地的瞬间，我这双脚蹬了一下，向前面抢了几步，这才没有摔倒。眼前瞬间黑洞洞的，无法辨别方向。比我先落地的孙胖子就这么几秒钟功夫，竟然找不着了。也没有时间去找孙胖子，借着头顶和前面闸门透露下来的月光，我看见一个身穿黑色长袍的人正站在闸门的楼梯处，他的身体只有一半露在月光当中，距离虽然不远，但是我还是看不清这个人的相貌。我这心里突然紧张了一下。自从当初进了云南死人潭的水帘洞，我还没有在黑夜里看不清东西的时候，越是想看清那个人的相貌，那个人的面容越是模糊。看到最后，竟然连他落在月光当中的身躯也开始模糊起来。虽然看不清黑衣人的面容，但是他手里那个滋哇乱叫、拼命挣扎的财鼠，我可是看得很清楚。那只大耗子的背后的肥肉，被黑衣人抓在手里，四肢腾空，正在做着徒劳的挣扎。大叔，大叔，你们俩没事吧？小辣子，你让让，别砸着你。我的头顶上传来郝文明他们几个的喊声，听他们的意思，像是也要从上面跳下来。你们别下来！
我冲着上面喊了一句。眼前的这个黑衣人让我有点心慌，加上周围都笼罩在黑暗当中，就算是我的天眼都无法辨别四周的景物。他们几个就算下来也未必能占到什么便宜，倒不如待在上面也好做个接应。辣子，怎么就你一个呀？大圣呢？霍军在上面大喊，他们的角度似乎只能看见我这儿，看不见闸门下面的黑衣人。他没事，死不了。我没好气儿地回了一句。话说这孙胖子的天眼能力虽然不如我，但是论起预知危险的本事就比我强多了，几乎跟我同时跌落下来，一转眼的功夫他就能隐藏起来，这也算是他的本事啊。眼前这个黑衣人就好像没看见我一样，还是保持着刚才我掉下来的时候看见他的姿势。要不是他抓着财鼠的手偶尔有些轻微的变化，我还以为这东西是木雕石刻的假人呢。他不动，我也没敢乱动。虽然看不清这个黑衣人的脸，但是看他站的角度，应该是和我面对面的。只是和他对面站的时间越久，我这心里边就越没有底。时间一秒一秒的过去，我的上衣已经被汗水湿透了。你是什么人？你是不是人？是不是人？我自己都忘了，我到底是人还是鬼？黑衣人终于说话了，他的语气有些阴冷，说的也是异常的缓慢，就好像他真的搞不清楚他到底是人是鬼。停顿了几秒之后，黑衣人将财鼠提了起来。他偷了我的东西，交出来。是龙胆。我明白他说的是什么，我在心里这一顿骂呀。财鼠带出来的宝贝归了孙胖子，但是背黑锅和顶雷的事儿就交给我了。啊？什么东西啊？就在我的话音落地的时候，就听见黑暗中响起一阵破风的声音，黑衣人的身影在我的视线里晃了一下，不过他马上就恢复了正常。紧接着，我身边不远处响起一声熟悉的惨叫。哎呦哎呦！孙胖子从黑暗的角落里现身，他瞪着黑衣人的方向，一瘸一拐地向我靠拢。走到我旁边，借着月光我才看见，他右手上还紧紧握住吴仁迪的那把小号弓弩，左手却捂着屁股，上边满是鲜血，一支小小的弩箭正插在上面。刚才孙胖子一直都藏在黑暗的角落中，等到黑衣人和我说话的时候，他以为黑衣人分了神儿，就给了他一弩箭。没想到这黑衣人他不知道用了什么手段，竟然将射向他的弩箭变了轨道，又飞回来，还扎了孙胖子的屁股。这个时候，黑衣人向前跨了一步，整个人都暴露在月光之下。我终于看清了他的容貌，不看还好一点，一眼望去，我的心脏差点停跳2秒。他有一个特别醒目的标记，那一头像雪一样的白发。吴仁迪。我的第一个反应就是他，但是看清黑衣白发人的相貌之后，还是看出来他和吴仁迪的差别。除了相貌之外，这2个人都是一副冷冰冰的表情。不过吴仁迪从来不正眼看人，他的眼睛呢一直都是长在头顶上的，而这个黑衣白发人的眼神冷得可怕，跟他的目光接触时，竟然有一种置身于冰窖之中的感觉。我是硬挺着才没有躲开他的眼神。倒是孙胖子的举动有点出乎我的意料，
他冷眼瞅着这个黑衣白发人，好像完全没有感觉到他带来那种冰冷的压力。财鼠看见孙胖子现身之后，挣扎的频率越来越快，还不断的冲孙胖子叫。黑衣白发人有些不耐烦，手上的力道加了几分。就听见财鼠发出一声怪叫，四肢一阵抽搐之后，便不再动弹。孙胖子的眼睛当时就瞪了起来，一瘸一拐就要冲过去玩命。我前先一步拉住了他，在孙胖子的耳边用极低的声音说了3个字：他装死。在一般人的眼里，财鼠现在就是一只死耗子，但是我运用天眼却能看出来，他的魂魄没有离体，而且还十分的旺盛。装死？黑衣白发人提着财鼠的尾巴来回晃了几下，就见财鼠大头朝下，随着黑衣白发人甩动的频率来回的摆动，看上去跟一只死耗子没任何区别。可惜抓着他的黑衣白发人并没有这么认为。黑衣白发人的嘴角微微翘起，伸出另一只手在财鼠的大肚子上弹了一下，就看这财鼠跟过电了一样，浑身颤动起来。他当下也顾不得装死，4只爪子在空中乱蹬，嘴里乱叫着：你至于和一只耗子一般见识吗？啊，你把他放了，有本事就冲我们俩来啊！拉子，你给这下你！孙胖子把那只小公弩递给了我，我心里暗骂这胖子他不是个玩意儿。你那屁股怎么被扎的，你自己不知道吗？就算我打得比你准，可是这弩箭它进不了黑衣白发人的身呢，我也没招，弄不好我身上也得来这么一下子。到时候就怕不走运，要害被射中，那我这辈子就算交代了。不过我还是把弓弩接了过来，难得孙胖子这么大方，不要白不要。松了弓弦之后，我把这弩别在了我的后腰上，随后把三叔给我那把匕首亮了。不过就现在的情形来看，我把匕首亮出来，也就是给自己壮壮胆而已。没想到我把匕首亮出来的时候，黑衣白发人的眼睛就眯起来了，而且他还不自觉地退了一步。孙胖子眼尖，看出了便宜，他也把无人敌的匕首亮了出来。看见这2只一模一样的匕首，黑衣白发人显得十分的诧异。他好像认出了2把匕首的来历，只是他想不明白，为什么这2把匕首会出现在我和孙胖子的手上。一时之间，这场面就有些僵住。黑衣白发人没有过来的意思，我跟孙胖子也不敢靠前。大概僵持了2分钟左右，黑衣白发人的身后传来一阵脚步声，一个人影出现在黑衣白发人的身旁。那个人影完全被黑暗笼罩着，看不到他的相貌，但是隐约中能看着这个人少了一只胳膊，只有1条手臂。人影在黑衣白发人的身边，跟他小声耳语了几句，可惜说话的声音太小，听不清他们在说什么。最后黑衣白发人微微点点头，听人影说完之后，黑衣白发人不再理会我和孙胖子，转身又回到了黑暗之中。哎，你别走啊！你把我们这耗子还过来啊！说实话，我有点佩服这孙胖子了，让黑衣白发人还财鼠没什么，但是敢让他别走，那还真是需要一些胆量。孙胖子的话音刚落，就看见前面的黑暗当中有一个小毛球向孙胖子跑了过来。黑衣白发人竟然真的把财鼠放了回来，财鼠直接就爬到了孙胖子肩头。孙胖子那屁股上面的箭杆还在滴滴答答淌着血。此时的孙胖子疼得冷汗直冒，正不停地倒抽着凉气。他犹犹豫豫的想要将屁股上边的弩箭拔下来，
但是每次手指碰到剑杆的时候，都疼得浑身一颤。